早上吃一碗这样的海鲜面，我感觉中午都可以不用吃午餐了，因为分量确实是多。刚刚吃完早餐，收拾好了。其实我现在已经是来到怒江大峡谷了。今天我要去探访的一个地方呢，就是位于这前方不远处的双虹桥，是一个建筑古迹啊。因为等一下呢，我还要到桥对面的村子里转悠转悠，所以呢就骑上摩托车。双虹桥到了，哇！古道双虹，现在在这个路边呢，已经开了很多小店铺啊，相信平时也是有一些游客过来。你看下去的这条坡呢是比较陡啊，等一下上来的时候够呛啊，挂一档脚刹手刹一起并用啊。骑摩托车我还从来没有骑过这么陡的坡，这里稍微缓一点了，拐个弯，马上就到双虹桥了。这座双虹桥可是怒江上最古老的吊索桥，它所在的位置是宝山市蛮宽乡，在南方古丝绸之道上它也是有着非常重要的历史地位。比方说要把物资从宝山运到腾冲，再出口到缅甸，那么这座桥就是必经之路。双虹桥是建于清乾隆54年，也就是1789年，到现在已经有235年历史了。是由当时的永昌知府陈孝生倡议建设，知府倡议，下面的乡绅出资，这个就叫做政府请客，企业家买单嘛。当时的永昌就是现在的宝山了。这座桥的设计非常巧妙，它是利用了江中一个天然的巨石作为桥墩，将东西两座桥连接在一起，这样就可以很好的减轻悬索的拉力了。在远处看过来就很像是2道彩虹架在怒江上，所以得名双虹桥。桥的东段跨径67米，西段38米，宽2.8米，两段加起来总长162.5米，两段分别是由15根、12根铁链构成。不过我们现在看到的双虹桥是在民国12年，也就是在1923年重修的，看样子呢还是很古老。
在我看来，这座双虹桥啊还是非常的美观。你看，在东西的两边呢各有一座桥亭，相互呼应。那么在江中的这块巨石上啊，还有一座风雨亭。如果说遇到下雨天啊，过往的人们还可以在这里休息避雨。那么住在这里附近的村民啊，平时也可以过来这里边聊天喝茶，边欣赏怒江的美景。关于这座双虹桥，还有这样一个传说：当时在建桥的时候呢，选址啊并不是现在的位置，而是选在下游200米处的江湾，也就是老孟塘江湾。不过工匠们在建桥的时候呢，就发生了一件奇怪的事：每次建好一个桥墩啊，第二天早上过来，桥墩就不见了。工匠们也是百思不得其解啊，就决定晚上过来偷看一下，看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结果就看到一位穿着白色衣服、手拿拐杖的老妇人啊，嘴里骂骂咧咧地说着：“你们这些愚蠢的工匠啊！这里上游就有一个天然的石墩，就是架设桥梁最好的地方了。你们不在那里建桥，却在这个地方瞎搞。”说完，这个老妇人啊，就一脚把建好的桥墩给踢掉了。第二天，这个包工头啊，就逆江而上，果然找到了这个天然的石墩，于是就有了今天的双虹桥了。关于这座双虹桥啊，其实还有另外一个段子，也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啊。就是当这座桥建好了之后啊，就是要请到当地的县太爷啊过来踩桥嘛，就是由这个做官的第一个走过这座桥。但是当时啊，就刚好有2只猴子跑到桥上，抢先走过了这座桥。于是当地的人们呢，就把这座桥叫做双猴桥。后来啊，觉得这个名字不够雅，就改名为双虹桥。在这里给大家一个温馨提醒呢，如果说你是要带小孩子过来参观的话呢，就要千万注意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桥的围栏，你看这个缝隙啊是特别宽的啊，所以呢，必须啊要牵住小孩子的手，因为这里的桥面啊距离江面呢大概是有10来米啊，而且江水啊十分的湍急，所以呢最好啊就是全程啊牵住小孩子的手。现在我们过来看看这座桥亭呢，非常遗憾在上面呢是看不到双虹桥的名字。这里面呢就有点像是那种风雨桥的结构。如果说这两边呢再加上一些板凳的话呢，就更像了。你看这个悬索啊，就是系在这个木板的下面了。这座桥亭呢也是跟房子一样，你看前方呢是有一道门。来体会一下开门见山的感觉。这边的山呢还是非常高的。宝山市蛮宽乡这里的气候啊还是相对来说比较热，而且你看怒江两岸的这些土地啊颜色是比较深的，所以说呢土地啊是相对来说比较肥沃。当地的村民呢也都是种了很多果树，有这个荔枝啊，还有芒果。我们来看看这江中的这一块巨石啊，你看非常大哦，不单单是风雨亭这个位置啊，你看是一直延伸到这一边。在桥的另一边呢是有个地方啊可以下去，我们一起下去看看啊。看一下这边的桥墩，你看铁链啊就是埋在这个石头还有泥土的下面。这些木板呢非常的厚，但是看起来呢也是有一些年代了，依然是比较稳固。在这桥墩的旁边呢是有一条路可以下去。刚刚啊我还看到有很多游客坐在这里拍照。在这边就可以很好的看到双虹桥的桥底啊，就是由一根根铁链支撑着这个桥面。令我感觉到比较惊讶的就是，你看看这一块巨石，它竟然是一整块石头啊！它并不是说有很多石头啊堆在这里，而是一整块石头。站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就可以把双虹桥啊看全了。这边呢是西边，这里是东边，看起来还是非常长的哦。在中间的桥墩上啊，你看这个位置还有一个窗口呢。难道曾经呢是把这里当作碉堡吗？现在我打算骑摩托车过桥，到对面的村子啊看看有什么新发现。
看到路两边呢是有很多这种植物，不知道叫什么名字。你看这边呢也有一些。继续往前面走，去那个村子。我发现前面这一处沙滩呢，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啊！你看，怒江的江水呢是从这边流过来，原本呢是可以直接从这里穿过去，但是呢，你看大多数的江水啊是在这里绕了一个弯，从这里过去。你看中间呢就形成了一个石滩。这路的两边是种着很多果树，这个好像是柑橘啊。我看到这些房子啊，不像是人们长期居住的地方啊，而更像是管理这个农场的临时搭建的棚。好吧，掉头往回走。你看，从这里下坡啊，就可以看得出来，这里一片啊都是果树。在这样的乡间小道上啊，骑摩托车感觉还是非常的惬意，因为基本上没有什么车，一条道路啊任你骑。从这里下去啊，我发现可以更加亲密的来接触一下怒江，好像是可以直接到怒江的江边了。好，在这里停了，前面都是沙子。来到怒江的江边了，你看，这里视野相当的开阔啊。其实像这种沙滩呢，是有很多人会过来捡石头的。比方说这一块石头啊，就是特别的漂亮。这个是不是叫做雨花石啊？你看上面呢是有很多这种花纹啊，还是很漂亮的。我昨天晚上呢是从这条路过来嘛，上面呢是有一个镇子，我看到那个镇子上面呢是有很多卖石头的店铺，就是写着某某奇石馆啊。因为在这个地方啊是有很多人是专门从事这种石头的生意的嘛，所以像这种石滩啊，就算有好的石头啊，大多数呢都是给那些人捡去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怒江的江水啊是非常的浑浊，很像黄河，是吧？那么其实，在7、8月份之前呢，怒江啊基本上都是这种状况，而到了7、8月份过后呢，就是会逐渐的清澈下来了。现在我就准备回去我驻车的地方了，你看，就是在这对面了。今天晚上呢，就到怒江第一滩露营过夜。这里有一个村子叫古树芒果村，刚刚双虹桥那个村子呢是叫做芒宽村。哇，这个村名就叫做芒果，哎，有点意思哦。就到了。这个露营地也许是我所到过的最棒的一个露营地了。这另外一边呢，就是通往卤水市的高速公路，穿了一个隧道又一个隧道。你看，怒江呢就是在这边上了，还有一个非常大的沙滩。而我的车呢就停在这里吧，刚好这里是有2棵大树。今天被我买到一条鲫鱼，晚上啊就煮鲫鱼汤。这树上有好多果实啊，你看这边呢有好几个红了、黄了，时不时呢会掉下来几个砸到车顶上。今天就用这个小的铸铁锅来做饭，1杯米刚好呢可以煮1碗饭。我想还是要把遮阳棚打开啊，因为晚上呢有可能会下雨。OK 了，准备做饭。
这条鲫鱼啊，没有早一点拿出来解冻，现在才解冻呢，时间有点慢了啊。用这种铸铁锅来做饭的话呢，是需要一些技巧啊，就是这个水呢要多放一些，然后这个大小呢刚好是1碗米饭。水烧开之后，迅速转为小火，再烧15分钟。这个葱在冰箱里放了几天，你看都有一点蔫了。刚刚做饭，结果发现呢，2瓶气都只剩下一点点，烧了一下呢都没有了。不过刚好啊，我是带了这样一款炉子，这个炉子是我在2021年的时候买的，买到现在从来没有使用过，因为它是使用那种叫电白油的，不过用汽油呢也可以。刚好啊，我是也带了这个针筒啊，可以直接从摩托车那里啊把它给吸出来。不过使用这种炉子啊，有个麻烦的地方就是，它需要预热，让这个炉头还有中间的那个小托盘呢，都滴上一些油，让它预热一下，等一下就可以直接开了。第一次使用这个油炉，现在火苗呢已经开始旺了。哇！我买了这个薄荷菜，差点忘记拿出来了。终于把晚餐做好了，看看这个米饭做的怎么样啊？哇，好像很不错哎。你看，刚刚好1碗，而且呢还是平的。
用这根铸铁锅来做米饭啊，是不会糊锅的。你看，完全做到了不粘的效果。加了这种薄荷菜啊，整碗汤呢都显得非常的清香。鱼汤非常的鲜甜。